大家好，我是 Roland。最近一段时间，如果你有关注国际新闻，可能会看到一个名字反复出现——霍尔木兹海峡。很多人听过这个地方，但很少有人真正意识到，这个看起来离新加坡很远的海峡，其实和我们的日常生活有多直接的关系。简单来说，全球大约1/5的石油都要经过这里运输。换句话说，如果这个地方出问题，影响的不是一个国家，而是整个世界的能源供应。那问题就来了，如果有一天这条海峡真的被封锁了，油价上涨，能源紧张，甚至供应中断，新加坡会不会受到影响？电费会不会涨？生活成本会不会上升？我们的日常会不会被打乱？很多人第一反应是，新加坡没有石油，也没有天然气资源，几乎所有能源都依赖进口。那是不是意味着一旦外面出问题，我们会是最先受到冲击的国家之一？但现实情况可能没有那么简单，因为很少有人知道，新加坡其实早就为这种情况做了一些准备，而这些准备不只是大家熟悉的那一件事，把石油藏到地下130米。真正的问题是在霍尔木兹海峡这样的风险之下，新加坡的能源安全到底是靠什么在支撑？而地下储油系统真的就是答案的全部吗？接下来，我们先从一个更基础的问题讲起：为什么霍尔木兹海峡会被称为全球最重要的能源命脉？要理解新加坡的能源安全，先要搞清楚一件事：为什么霍尔木兹海峡会这么重要？这个地方其实并不大，它位于中东，连接波斯湾和阿曼湾，是一条非常狭窄的海上通道。但就是这条通道承担着一个非常惊人的角色。全球大约20%的石油运输都要从这里经过。换句话说，全世界每5桶石油就有1桶要走这条路。而且更关键的是，这不仅仅是数量多，而是替代性非常低。很多中东国家，比如沙特、阿联酋、伊拉克，他们出口到亚洲的石油几乎都必须经过这里。如果这条海峡一旦被封锁，哪怕只是短时间受影响，会发生什么？首先是油价，全球市场会立刻反应，油价上涨，能源成本上升，然后这个影响会一层一层传导，运输成本增加，发电成本增加，企业成本增加，最后回到每一个普通人的生活里。但这里有一个很多人忽略的关键点，亚洲是受影响最直接的地区之一，因为亚洲国家本身就是全球最大的能源进口地区，而其中相当一部分能源就来自中东。这时候，我们再把视角拉回到新加坡。新加坡的能源大量依赖进口，而这些进口能源中有一部分就是通过这条海峡进入亚洲市场。也就是说，一旦霍尔木兹海峡出问题，新加坡不可能完全独善其身。那问题就变得更具体了。既然风险是客观存在的，而且影响路径也很清晰，新加坡为什么没有看起来那么脆弱？甚至在很多分析里，它反而被认为是应对能源冲击能力比较强的国家之一。这背后靠的是什么？接下来我们要面对一个更直接的问题：从能源结构来看，新加坡其实到底有多脆弱？如果只看表面，新加坡在能源这件事情上其实有一个很明显的弱点，甚至可以说它本来应该是最容易出问题的国家之一，因为新加坡几乎没有任何本土能源资源，没有石油，没有天然气，甚至连大规模的水电、风电条件都不具备。也就是说，这个国家日常运行所需要的能源，几乎100%都依赖进口。再看电力结构，新加坡大约95%的电力是由天然气发电提供的，而这些天然气同样来自国外，一部分通过管道从马来西亚、印尼输送，另一部分通过液化天然气从全球市场进口。从发电到燃料，新加坡几乎每一个环节都在依赖外部世界。如果我们把刚才讲的霍尔木兹海峡风险再叠加进来，问题就变得更清晰了。一旦全球能源供应紧张，一旦运输通道受阻，新加坡理论上应该是非常容易受到冲击的国家，甚至可以说它没有天然缓冲，不像一些国家有本土油气资源，或者有煤炭、有水电，可以暂时顶住。那新加坡呢？看起来几乎没有退路。
但现实情况却很有意思。这么多年，无论是油价波动，还是全球能源紧张，新加坡都没有出现严重的能源危机，电力系统依然稳定，供应依然连续，甚至在很多时候，它的应对能力比一些资源更丰富的国家还要强。这就带来一个非常关键的反差，一个几乎完全依赖进口的国家，为什么没有那么脆弱？它到底靠什么把这种结构性弱点变成一个可控的风险？答案的一部分其实很多人已经听过，就是那套藏在地下130米的储油系统。但问题是，这真的就足够了吗？当我们提到新加坡能源安全，很多人第一时间想到的都是那套很有名的设施 Jurong Rock Caverns， 也就是建在地下130米的储油系统。从表面看，它确实很震撼，整个储油空间被建在坚硬的岩层之中，通过隧道连接港口，油轮可以直接通过管道把原油输送进来。它的储量大约在150万立方米左右，相当于接近1000万桶原油。而且因为是在地下，它比地面油罐更安全，更不容易受到攻击，也更不占用宝贵的土地资源。所以很多人会自然觉得，有了这个系统，新加坡就安全了。但这里其实有一个非常关键的认知误区，这套系统并不是用来解决问题的，它真正的作用其实只有一个，买时间。什么意思？如果全球能源供应出现中断，比如霍尔木兹海峡真的出问题，新加坡不可能靠储油长期维持整个国家的能源需求，这些储备撑不了太久。但它可以做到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在最关键的那一段时间里，让系统不断，让发电可以继续，让市场不会立刻恐慌，让政府有时间去调配新的供应来源。换句话说，它解决的不是有没有能源，而是在最危险的时候能不能稳住局面。这就是为什么这套地下储油系统常常被称为新加坡能源安全的第一道防线。但问题也正是在这里，如果它只是第一道防线，那后面还有什么？真正让新加坡在能源问题上更有优势的，从来不只是这一套系统。如果说地下130米的储油系统是新加坡能源安全的第一道防线，那真正让这个国家在面对风险时更有底气的，其实是一整套更完整的安排。关键不在有没有资源，而在有没有准备。先看第一点，能源来源的多元化。新加坡并不是只依赖一个地方的能源，天然气来源既有来自邻国的管道供应，也有通过液化天然气从全球市场采购。这意味着，即使某一个地区出现问题，也不至于全部中断。第二点是新加坡的能源枢纽能力，它不仅是能源的使用者，更是能源流动的中枢。新加坡本身就是亚洲最重要的石油和能源交易中心之一，每天都有来自全球不同地区的原油在这里完成储存、交易和炼化，再变成柴油、汽油和航空燃料，输送到整个区域。这带来的一个关键能力是，当某一个地区的供应出现问题时，新加坡并不只是被动等待，它可以主动去重新调配资源，而这种能力在最近的一些实际合作中也变得越来越明显。就在2026年4月初，新加坡就与 Australia 围绕能源安全问题进行了高层层面的沟通，由新加坡贸工部主管能源与科技事务部长陈思龙医生与澳大利亚方面展开交流，讨论的重点非常直接，如果全球能源供应出现冲击，如何确保石油和液化天然气能够持续流动，以及在必要的时候，双方如何进行协调。双方也明确表示，要加强能源供应网络之间的联系，并确保整个区域的能源供应链保持稳定。这件事的意义在于什么？你可以把它理解成，新加坡并不是只依赖某一个来源，而是在不断把不同国家、不同资源连接成一张可以相互支撑的网络。比如澳大利亚，它本身是能源资源的出口国，可以向区域提供液化天然气等能源。而新加坡则利用自己的炼油和交易能力，把来自全球的原油加工成成品燃料，再供应给包括澳大利亚在内的市场。这就形成了一种非常关键的结构，当一边出现波动的时候，另一边可以提供补充。所以新加坡真正的优势并不只是有没有能源，而是它在这张网络里的位置。
它可以连接资源、加工资源、再分配资源。这也让它在面对全球能源不确定性的时候，比很多国家多了一种主动调节的能力。第三点，其实也是最容易被忽略的一点，新加坡一直在提前做规划。这些地下储油系统并不是临时为了应对某一次危机才建的，而是在10多年前就已经开始布局的一项长期工程。换句话说，当很多国家还没有意识到能源风险的时候，新加坡已经在为最坏的情况做准备。而到了今天，这种提前布局的思路其实还在继续。新加坡贸工部主管能源与科技事务部长陈思龙医生就在公开表态中提到过，新加坡具备扩展地下燃料储存的经验，并且正在持续评估是否要进一步提升储备能力。这背后其实反映的是一个更重要的判断：未来的能源环境不会更稳定，只会更不确定。所以问题已经不是要不要准备，而是要准备到什么程度才足够安全。这也是为什么新加坡今天在做的不只是维持现有系统，而是不断在思考储备要不要更多，来源要不要更分散，整个体系能不能更有韧性。这意味着什么？新加坡并不是等问题发生之后再去应对，而是在风险还没有真正出现之前，就已经在不断加固自己的防线。把这些放在一起，你会发现一件很有意思的事情：新加坡的能源优势并不来自资源丰富，而是来自分散风险加提前布局加多层缓冲。地下储油只是其中一部分。所以回到一开始的问题，在霍尔木兹海峡这样的风险之下，新加坡能源安全靠什么？答案其实很简单，不是某一个系统，而是一整套把不确定性变得可控的能力。当然，这并不代表没有风险，但至少在面对同样的全球不确定性时，新加坡比很多国家多了一层准备。如果有一天能源供应真的出现大规模波动，你觉得这样的准备够不够？欢迎在评论区说说你的看法，也别忘了点赞、分享这期视频，以及订阅我的频道。我们下期见。